现在是两出局二垒有人，这个球打成了一个滚地球，三垒手扑过去没有扑，哎呀，游击手反手已经稍微拦了一下，但又打滑，这有点可惜了。场地失滑，对，场地失滑，这没办法，这挡下来至少这一分又挡住了。对，嗯，确实移动的脚那个速度蛮厉害的。对，但王伟仲呢，这摔这一跤哦，就让对方呢是形成了一支穿越的安打。回来得分的是于浩庭。嗯，意识到了，其实哦，也都拼了啦。对，反手的接球的一点到了极致了。对，已经稍微挡了一下，但没有挡得很完整，加上自己因为这个草地开始湿滑，摔了一跤就没有机会去做补救。对，如果没有摔下去了，那个球还在他身边，那个二垒跑垒是不敢回奔的。